每个男孩心里都住着一个狙击手。这把 N200 橡皮筋狙击枪是我在2017年设计的，灵感来自于我超爱的电影《狙击生死线》。我花了1天的时间画出机构，但外形整整花了2周。伸缩枪托、拟真拉栓、折叠脚架、狙击镜，完成的那一刻，像是把童年的幻想真的做了出来。每次看到小朋友拿起来瞄准入戏，我就想到那个小时候拿着棍子躲在沙发后面假装是狙击手的我。以前只能幻想，现在我可以创作。我们不能回到童年，但我们可以把梦做出来。我是 Make， 梦想不会主动找上门，做就对了。